好消息，关于我们一塘水库的曝光啊，已经突破了1.6亿吧！看来很多兄弟还是很期待我们这个秘境之旅新宝宝。那么接下来我就好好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游戏规则，也回答一下网上的很多问题。最近呢，我发现评论区很多兄弟已经开始下单桨板了，你们不用下单。在这里我们感谢我们山东威海的阳刚游艇，他这次活动要赞助我们上百艘桨板，也就是你们来玩，直接配套，什么都有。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好好介绍一下这个游戏规则。首先呢，我们参赛人员可能是第一场是邀请赛，就邀请了各路的达人、各领域的这个博主，就是卖我一个人情，到时嘛，就是跟我一起推动一下当地的文旅事业发展，好不好？还有一半呢，可能就是我们抽起的前往的全国各地的这个幸运观众一起来参加这个比赛，人数控制在100到150个人。然后我们在规定的比赛区域现在不太大了，整个一塘水库如果都开放来比赛的话，就存在人员安全问题，所以我们可能只会用掉1/3的水面，这样子确保人员安全，就是哪怕这个比赛不顺利，都不能出现任何的问题。那么玩法呢也很简单，我们在比赛区域投放20个秘境宝箱，随机放，里面每个箱子里面都有秘境卡，可能这个箱子有100张那个1号秘境卡，随机的卡片越多回到终点那就是第1名，第2的就第2名，第3就第3名。如果是你集齐所有卡片回到终点的人，那可能奖金就是10万块钱。然后我们奖品也很丰富，我们有个兑换超市，你拿着你的秘境卡，然后去兑换超市，我有3张可以兑多少个东西，是电饭煲还是洗衣机、冰箱、空调、旧电脑、热水器什么的都有，这样子就很好玩了。你们不仅可以身临其境去感受大自然的这个美好，同时还有寻宝精神、冒险精神、运动精神。我的天哪！还有我们这个小黑昨天很多网友说我们没有给他打招呼，确实是我收服了，这可不是一条普通狗它是我们团伙里面其中一个上了新华社的中华田园犬也保护了我们的大坤，发现了那条蛇。不好意思，小老妹，以后会成为我的嫂子。大黄，好好照顾它，听见没有？OK， 我计划今天下午我们再划着桨板去我们现在指定的这个区域再划一下，然后到了下午的时候，那个夕阳那是真的是美今天必须让你们看最美的夕阳，在一塘。然后关于我们的活动时间呢，就是定在这个荔枝成熟的时候，已经一天比一天大了吧。同时还有一个就是怎么报名，我们第一场邀请赛呢，就是不需要报名费这些，就直接到时我邀请的一些人以及网上抽的一些幸运观众过来。然后接下来这个项目如果可行的话，就会成为我们一塘景区长期的这个旅游项目，你们可以消费租个桨板划去寻宝，收你们钱也合情合理，因为要保障你们的人员安全，我们配备很多的一些设施，对吧？如果是一直免费，那是不长久的。那我们也希望带动一下经济嘛，没有问题，兄妹。然后呢，这2天呢，我们有人团伙的小伙伴来到我们的岛上之后我们这里都搞得很干净了，这个菜也全部分摘好了，干得特别漂亮，地也搞得好干净，值得表扬。那么我身为你们大哥，也是时候再次传授点钓技给他们了。我就是冲着大哥的鱼生和钓起来了。我觉得能跟大哥学钓技，那不是用金钱能衡量的。看大哥一场钓技胜过我钓3年鱼，看大哥钓鱼我饭都可以不吃还有我大哥钱，烦死了。去钓位上等我。好。我就喜欢他们这么诚实，就可以吃了，感觉这香蕉。哎呀，走，下去教他们点钓技。今天天气也很不错。大哥，你们犯了大忌，兄们，他们犯了大忌。我们想搞到祭物，那就必须要很轻很轻。你以为那个鱼长那么大，它没智商吗？还喊什么喊？你会特别是走路，你这东西都学不了，跟了我这么久，你们干什么？我们就直接上钓位了，你们不要说话，听见没有？好。还丢石头，真的就是，你怎么想的？刚刚我都说不能搞这些大动作，特别是碰到地面。来吧，兄弟，直接开始。哇，大哥抛的是一个好笔子认真些兄弟们，第一杆就要中鱼了，没有问题。大怎么解释？是不是第一杆？我说过。哇！什么鱼第一杆就双尾，真是。哇！鲫鱼，大板鲫，强势的大板鲫。
我真的有啊，1斤8两大板鸡，大板鸡吗？真的，我还带一个仔。哇！正口，兄弟们看见没有？公斤鸡，这叫公斤鸡啊，公斤鸡这么得3、4斤啊，大哥！鸡中的霸主，快抄一下。下铺，听我说，在这么炎热的夏天还能钓到公斤鸡，全网就没有一个人能做到。大哥厉害！ OK， 继续斜着，杆子给我。公斤鸡啊，都钓到了，把这里头给它捏一下，让那个味道出来。漂亮！罗非鱼干什么？喂，你还没出水，你知道是罗非鱼吗？这么厉害？还没出水，你都知道是罗非鱼？哎，低调。你看我大哥多低调，吃10口，我教你们怎么拿出来。吃的太死了，吃的太死，看着，斜着点，抓住它之后，这不就出来了吗？哇，好厉害！真的学到，真的学到了，这个我们真会，真不会。大惊小怪，吞钩了怎么办？怎么办？这些人，哎，什么口啊？这个。这种口你都抓得掉？毛到的。哇，天哪！太厉害了！我这个已经开口真的是展示一下，来展示一下，是不是毛到的？真的是哇，真毛到的啊，是吧？真是毛到的，毛他下巴。怎么解释？你们上去吧。钓大鱼一定要安静，这是大忌。太吵了，你知道吗？搞得我今天一直在钓罗非。这回我们再认认真真搞一回，一定能钓到大鱼，你放心。就是我的钓技，一定让他们崇拜到死。哦，怎么解释？兄弟们，他们一走就中鱼了。红鲤鱼，你这谁受得了？啊？你看，那打到他下嘴唇，兄弟，红鲤鱼。没想到我们在新基地还能钓到红鲤鱼，哎呦！没关系，了解我的人都知道，这种鱼我们会放掉。继续搞，好，比较安静，好吗？怎么解释？现在第2竿也不是罗非鱼，怎么解释，小老弟？小奶头1斤多，没意思，大师嘛。好，兄弟们不钓了，就是都是这个罗非太多了，因为我们不是要赶着时间去划桨板嘛，要把这些鱼拿上去。今天没有钓到大一点的鱼，我们没办法，只能继续拿库存。哎呦，你看，这就是一塘水库的鲤鱼，嘴巴很大。身体很瘦，估计就没什么东西吃，看到没？先拿上去，就是炫耀炫耀哈。真的上鱼了！岛主一出手就知有没有啊！再这样钓，庄主，那个河里面还有鱼吗？大哥果然神经飙窜，我们一走就上大鱼钓鱼，果然要安静啊！哎，怎么还少了2个人看我啊？怎么回事啊？老五和平仔看着你钓一场鱼，他有所突破，他突然顿悟了，他们闭关修炼去了。啊，好，哎，那个老刘，这个鱼啊，就作为储备粮，长得比较大，你把下面一户人的这罗非鱼给它油炸一下。没问题，大哥，这个交给我。好，等我们吃饱了之后，我们就去罚桨板啊，抓紧啊，没时间了。哇呀，哎呦，有点烫啊。你别看人家罗非鱼好样，其实很香的，它比很多淡水鱼都好吃。是。好，同学们，我们现在吃饱了，立马搞桨板进去演练一下，出发。好，兄弟们，我们现在带着永远山庄的2个小伙伴，
就3个桨板，他们用单桨，我用双桨。我们现在也要测试这个比赛区域转一圈大概要花多长时间。那么现在废话不多说，直接开始出发，还是很快的吧？这个吧，啊，兄弟们跟跑步一样嘛。我们已经滑了差不多4公里了。照这样子来看呢，我们双桨呢比单桨更快。现在桃子跟大坤呢还在我后面，累不累？我感觉就是非常考验一个人的耐力啊，不过还是非常值得的。这里的山，这里的水，我们这样穿越这个一塘水库，在这一刻真的是无限美好。感谢大哥带我们来。哎呀，烦不烦啊？那么幼吗？3个孤岛上，你想干嘛？这里呢，就是看到最美的夕阳，来给你们看一下。来晚了一步，但是也很漂亮。今天因为天空不作美，所以呢就是不太好看，但是也已经很美了。到时你们划着桨板从那边过来，行完宝呢，到这个岛上来打卡，那一刻真是无价。来合个影吧，来吧，来吧，来啊！耶 ！OK， 我们今天测试完了，这个位置呢就是特别好，能让你身心愉悦，然后又可以行饱，也考验一个人的耐力，也是一项运动。大概转一圈就是1个小时，还能看到这么美的夕阳。然后我们现在要暂时离开这里几天，要去安徽复兴府拿下他们的奖品和奖金。我现在这里很需要，兄弟们，那我们直接安徽见了，拜拜。